社会消息，罗岗一名涉事男子哦，为着追究着这黄色的女房中哦，竟然涉嫌把人的车牌拔落来，等入去草埔啊，甚至是藏在伊的车后头，借着机会准备要来英雄救美，陪女房中来报警，一路嘛体贴来相陪。不过警方顺线来调查着监视器以后，竟然查出这全部拢是这名涉事男子自编自演，嘛将伊移交切到罪行上班。画面中，这名涉事男子想要约女朋友，竟然无送花送关心，是对着黄色女子。伫咧鹿港望林巷参观的时阵，家己一个人偷走转去，拆掉黄色女子白色小客车的车牌。一起过来报案。那我们在他的车停车的位置，案发现场我们去调回监视器，发现该部车牌遗失。是由他们同车的这位 男性同车友的把这个车牌拆下来的。暗时发现车牌被偷拔，还真着急。涉事男子还真够好心，陪着伊来到和乡派出所报案。这个男的跟这个女的是从头到尾，到派出所报案，也都他的语气也都是关心的语气，但是他们是什么关系，我们就不知道。小妹到警方一查，发现车牌原来就是涉事男子偷拔的。后来伫咧一间巷厝边的杂草堆，找到黄色女子的车牌。虽然涉事男子讲，因为个人的债务，将黄色女子和债主交了掉，才会偷拔车牌去单调。但警方进行了后，也是将伊移交册的罪嫌移送法办。大中华新闻林桂英鹿港采访报道。